不愧是灵武炼体之术，身体的强度比起以前都要强上不少。嗯，大玉呢？怎么只剩下水火葫芦了？公子，我在这儿。你怎么跑到那边去了？本来就因为苍北寒火的缘故，整个房间的气温就已经很低了，你还打上了符阵包围了起来，就算是我也是顶不住的。很抱歉，抱歉，因为修炼灵武炼体之术。 这个气味的浓度，难道说……公子，你怎么了？丹药的炼制好像成功了。真的？那我们赶紧打开看看吧。等一下，先等我收回葫芦，避免过火了。要打开了。成功了，一股六颗。大玉、张嘴。就是这个味道。好了，既然吃下丹药，那就进灵兽圈好好休息去吧。好。已经耽误半个月了，眼看距离宗内比武还有一个月，得赶紧给江武一准备材料。在那之前，必须得先出去一趟，做个样子。 不然肯定会遭到怀疑。巧啊，夜空，你正打算出门吗？鬼呀！没礼貌吗？你为什么会在这里？没了，就是单纯的不信你在泗水城有熟人，想要跟你去一探究竟而已。看来要找个法子撇开他才行了。下次再来啊！ 我还会再来的。许久不见，白小姐。我来介绍一下，这是我的师姐武艺。你好，白小姐。两位仙师好。哇，这些衣服都是你自己做的吗？真漂亮。是的，如果仙师师姐有看上的话，大可拿去。我不喜欢拿人手短，我会付钱的。 我可以先进去看看吗？可以啊，你就去吧。好耶！白小姐，你能否暂时帮忙看住武艺？我还有点事需要独自去处理。你现在就要走了吗？我还有事要去办，武艺就交给你了。给，这是答应给你的木荆棘。哦，谢谢。时间也不早了，我们回去吧。 说起来，我跟着出来是为了什么？不是为了木荆棘吗？走，难道他想起来了？总觉得好像忘了什么。李化冲，叶心，你够不过我的，我看不如你那边好像有什么动静，让给我。我们先下去吧，看看是怎么回事。他们在做什么？好像都是我们云湖宗的人。星星姐，你还是强势，实力拥有女人。是私斗。私斗。私斗就是门派弟子之间就约上几个好友，大家打上一场，解决矛盾。都是同一宗里的人，宗里不管吗？宗里的巡山队伍。 都是些外堂弟子，而这些私斗的很多都是宗里结丹，甚至元婴老祖的亲传弟子。秋倩管也管不了，你看见那边那个秋倩光了吗？去年在私斗中，他就失手杀了两个外堂弟子，明明罚他面壁两年，可现在一年还没到，他就出来了。那个秋倩光很厉害吗？看不出啊。是不是看黄子轩跟他在一起吃醋啦？ 放心啦，他呀早就心有所属了。不，我完全没有那种想法。不管怎么说，在云浮宗你招惹其他弟子都没事，可千万别招惹秋倩光，他可不是你能对付得了的。秋倩光有一件极品法器狼番茄，据说是上古修士之物，实力可以放出一只啸风狼王的魂魄。别说你一个炼气七层，就是筑基七层，也斗不过啸风狼王。
狼班旗呀、啊！你就不要再做无谓的挣扎了。你的实力就不配拥有女人。你到底是为了什么才想要冬儿？那是因为我看你不爽。哼，就算那么努力，到头来我还是一样没用。天机，雷火咒。我再说一遍，这是叶星和叶枫的决斗，谁要是胆敢插手，就别怪我手下无情了。叶枫，你也是，差不多得了，毕竟都是同门弟子。叶星，既然邱倩光师兄都说了，这样吧，你过来跪在我的面前，给我磕三个响头，对我道歉。如果你足够诚恳的话，可以为你网开一面哦。冬儿，对不起，是我不配拥有你。叶青，不要啊！各位都看到了吧？这就是外堂那些废物弟子。这就是外堂弟子的实力吗？这届的外堂弟子也太废物了吧！别给我们外堂的丢脸，给我上啊！喂，叶青，你这样还算是男人吗？好死了！嘴边的话好说，可如果是你们呢？你们处在我的地步，又会怎么做？如果是我，我就会在此刻趁他松懈，冲上去揪住他的要害，死也不放手。纵使他再强，哪怕拼个你死我活，我也绝不妥协，永不后退。你呢？你要怎么选择？什么？等等，你这家伙给我试探我！你是谁？我？这是我们外堂的实力派弟子，夜空。不过一年没出来，这炼气七层的就可以自称实力弟子了。夜空，我说过的，叶星和叶枫的事谁也不能插手，否则就别怪我手下无情了。邱倩光，你想干什么？叶空他根本没有出手，不过是说了几句话而已。让开，这是我们男人之间的事，没有你们女人什么事。你如果要一意孤行的话，就先踏过我的尸体再说。放心吧，交给我就好了。夜空，邱倩光不是普通人，他不是你能对付的人。没问题的，我自有办法解决。让女孩子为自己出头也太过分了，更别提还是那么可爱的女孩子。不得不承认，蛊惑人心、欺骗小女人确实很有一套，但你也别忘了，我们比的是实力。我说的只是实话，怎么嫉妒了？说废话，我去死吧，小风狼王。是小风狼王。看来邱师兄是真的生气了，你们两个也先躲到一边吧。你自己小心哦。黑智兄弟，你是不是没钱买法器？要不要我借你？对付小狗狗，我连灵气都不用。小风狼王，给我上！只有蛮力，却无智慧。少风狼王倒是一个练习影武的不练好对手。小风狼王，别玩了，给我解决掉他！小心，那是疾风术。你有疾风术，我有疾风毒。啊，什么动静？好像是云浮宗的人在私斗。那股飘逸身影。难道是牛乳？少主，此人正是我向少主提及的嚣张小修士。这就是敢大胆挑衅曹光老祖的小修士？错觉吗？总觉得和某个家伙很像。像个蟑螂一样到处跑来跑去，这一招彻底干掉你！心灵刃山。这攻击里面竟然还包含有风刃，
这啸风狼王是什么灵兽？为何如此厉害？属下曾在一本古籍中看过，啸风狼乃是一种上古灵兽，其实力相当于中品灵兽，而啸风狼的王更是凶悍无比，很多都是上品出阶的灵兽。不过啸风狼一来就是一群几百只，所以就算是一般的元婴修士看见他们也是望风而逃啊。这样啊，这种级别的灵兽早就绝种了吧？而能将灵兽魂魄炼化，便能使之实体化的，我记得没错，也应该失传了。等到黑痣小修赢了，我们去找那主人，最好可以将这狼番旗买回来，拿给易家的炼制高手研究一下。少主，你是从何看出这黑痣小修能胜啊？这锋刃如此密集，我看他岌岌可危啊。你就看着吧，他一定会赢的。不过是垂死挣扎。啸风狼王，给我撕了！夜空，小心！放心吧，不会有事。瓦盾！啸风狼王果然厉害！暴风狼王，把他给我撕了！瓦盾，这啸风狼王果然厉害，上品法器，不错呀。看来秋某还是小看你了。这算什么事？好戏还在后头呢。在那之前，先让你瞧瞧我的大宝贝。哎，好巨大！那是什么法器啊？那不是法器，我感觉不到里边的灵力波动。不是法器，那他打算用来干什么？或许他想用这大铁锤去砸啸风狼王吧。夜空竟然那么想死，别怪师兄我了。啸风狼王要不被风刃击中，这种攻击我就是大一点的吐息而已，别受了。夜空赢了！啊，师兄厉害啊！这真的是可以做到的事吗？真是超乎我预期的表现啊！夜空，是你逼我的，今天必须死在这里！啊，还能站起来？什么东西啊！快跑！结界，哼，已经哪里都去不了。哈哈哈哈，风卷狂涌。那啸风狼王拥有兽丹？什么？你说这啸风狼王能修炼升级？那估计我们出多少灵石对方也都不会出手。少主。我没事。没想到你竟然会有想要杀人夺宝的冲动。你不是很狂吗？不是不用灵力就能击败我吗？你继续啊，来啊！秋浅光，快给我住手！得罪了师姐，这是秋师兄和夜空的决斗，没你插手的余地。外堂的弟子为了夜空师兄，我们一起上！冲啊！内堂弟子们，不要让这群外堂的瞧不起，都给我上！冲啊！你上次敲诈我三块灵石，我跟你拼了！你就三块灵石而已吗？疯了！跟我说，谁呀、啊？我认识你吗？敲诈你的吗？没事，就是单纯看你不惯。结束了。疯了！不，还没完。那个家还没死。怎么，大家这就开始庆祝了吗？夜空，夜空师兄，太好了！夜空师兄，你没事？怎么回事？永远的神，居然感觉不到啸风狼王，难道真被他干掉了？我走。师兄，有什么事的话，一定要叫上我们。嗯，一定。许久不见啊，夜空。
啊，易脉影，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好啊，夜空兄弟，还认识我否？啊，高主管啊，好久不见。我的真实身份被发现了。容我介绍一下，这是我们易家商号的易脉影少主。哎呀，就连易家商号的少主也来了，这是小修的荣幸，只是不知道两位此行有何目的。是这样的，我们少主找你是想跟你谈个生意。哦，是什么生意呢？我就不多说废话了，我们易家商号想要高价收购那只啸风狼王。你们这是说什么？我不是很懂，那只啸风狼王的话已经被我打得神魂俱灭了，哪来什么收购不收购的？看样子啊，好像没有发现我的真实身份，而且我又没有翻旗，就算想收也收不了。在这个份上，我没有必要对你们撒谎。别误会，别误会啊，夜空兄弟，我们也是随便问问而已啊。不说啸风狼王，这位小兄弟不介意我问你几个私人问题吧？你问吧。什么年龄啦，婚否啦，有没有经验啦，我叶某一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我只是想要打听一下小兄弟的仙乡在何处而已。我老家在五国北方一个叫彩云村的地方，不过那地方靠近边境，战火连连，在10年前一次屠村中父母双亡，李某就成了一个孤儿，直到数月前才加入了云浮宗。哎，10年没有回去，也不知道故乡的小芳姑娘还在否。这也太假了吧。也太惨了吧，夜空兄弟，以后有什么事尽管来找我，老夫能做的不多，但一定竭尽全力。叶道友，还有个问题，你刚之前使用的招式可是影舞？影舞没听说过呢。叶某从小流浪，走南闯北，学识杂乱，可能是混杂的太多，导致有一些部分和你印象中的东西重合了吧。既然如此，那脉影告辞了。少主，刚才的那番话是为何？没什么，只是觉得他和我一个认识的人很像，就忍不住问了一句而已。虽然对问题对答如流，但总觉得事情没有那么简单，看来得多多留个心眼了。也不知道有没有掩盖过去，不过还是留个心眼吧。少主，刚才的那番话是为何？没什么，只是觉得他和我一个认识的人很像，就忍不住问了一句而已。也不知道有没有掩盖过去，不过还是留个心眼吧。不愧是夜空兄弟，就是厉害。小弟佩服佩服。我和他不是那种关系，你找我还有什么事吗？其实是叶星的事儿。今天要不是你出面，他就倒大霉了。所以啊，他想表示一下谢意，但他不好意思。我就代劳了。那不行，路见不平拔刀相助，这些本来都是应该的。哎，你就收下吧，不然兄弟我也不好回去交代啊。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息壤经，出来吧。好在息壤经能屏蔽一切灵力感应，反正番旗也被秋浅光烧了，你也没地方去，就乖乖成为我的东西吧。哦，总算炼化好了，进去吧。让你进去就进去，还敢这么多要求？让我看看这里面的是什么？这不是下品高阶的空白符纸吗？难怪会那么偷偷摸摸的给我了。那小子应该是在符纸工坊里做杂役时偷的吧？看来好人好事还是多多去做，毕竟好人也会有好报。今天是那老女人过来收灵草的日子，得避免被找茬。为什么还没来？难道是忘了？继续这么等下去也不是办法，我还是先过去看看是怎么回事吧。那就是叶公吗？果然帅的英俊。那是当然，别看他此刻方才练气七层修为，虽然不知道怎么回事，果然我的帅气还是藏不住。这里就是那老女人的住所了吧？
希望他人在里边吧，也免得再跑一趟。你这里是曹木琴师祖的洞府，来者何人，有何事？不知曹木琴师祖可在？弟子是药园看守夜空。你就是夜空？曹师祖去四海堂处理公务去了，要找师祖的话就去四海堂吧。不不不，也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就是昨天他应该去药园取灵草，我想小妹妹你等他回来转告一声就可以。你是害怕见到我们家老祖吧？啊，转告也不是不行。嗯，你懂的。可是小妹妹，哥哥我也不宽裕，这手头。那你就去四海堂吧。啊，对了，曹老祖最近很是恼你，你好自为之。啊，嗯，这不是夜空吗？哦，弟子夜空拜见当家祖师爷。免礼了。我说夜空啊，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成了外堂第一人了，还挺有能耐的嘛。不不不，那都是别人太过抬举我了，若是那些筑基师叔计较起来，哪还轮得到我。你也知道你修为低劣，不过不用担心，很快就会有大幅提升修为的机会了。大幅提升修为的机会？你就是夜空？你们聊，我还有事，就不多打扰了。夜空，我警告你，江武义和黄子轩都是我的弟子，我也最恨男人拈花惹草了，好好看管你自己，不要乱动心思。弟子不敢，弟子和两位师姐只是好朋友，清白的就跟小白菜似的。我让你不要乱动心思，不是不动心思，心思要放在该用的地方。哼，今年的那笔，你就给我以进入前一百名为目标吧。不是，弟子我这才进云浮宗没多久，就让我去参加那笔，是不是多少有点为难人了？哦，如果我说这次的那笔只要进入前一百名，就能获得一个大幅提升修为的机会，你确定你不参加吗？这次的内比大会确实是一次很好的机会，只要获得前一百名，再加上我的那些丹药，筑基也是手到擒来的事。不是，这也太多人了吧？内比还有半个月多一点的时间，看来这一百个名额已经有不少人知道了。刘兰，筑基一层。啊，下一个。这位师叔，今年门派内比是筑基和炼器一起的吗？你管那么多干什么？有规定筑基就不能参加内比了吗？可筑基师叔和我们这些炼器弟子比赛，我们还有取胜的希望吗？夜空师兄说的对，这也太不公平了，你们都筑基了还夺什么筑基丹啊？就是，你们查查记录，以往哪一年内比有筑基弟子参加了？你们炼器弟子想增进修为，我们筑基弟子为什么就不行？你们还要点脸吗？那又如何？多几个结丹不比多几个筑基来的强吗？看起来挺微妙的，是不是太多鬼了？别在这里惹着火呀！不好了，师叔祖，内人堂里筑基弟子和炼器弟子正在扭打起来了。所谓何事？外面现在都传说，只要内比的前百名都可以进去修炼，所以筑基弟子也都去内任堂报名，由此引发炼器弟子不满，双方产生矛盾冲突。那你为何不去调解，反到我这儿来？弟子也是筑基弟子呀，弟子去调解，怕是怎么说，炼器弟子也不会心服。他们要比就让他们比好了，去起草一个公平的比赛方案给我，名额改成150。是，师叔祖，那领头闹事的夜空如何处理？夜空，那就罚他若想进阵，就必须进前十。快看，炼器取前一百名，筑基前50名，一共150。就算到了晋级赛，炼器和筑基打的时候，也只需要坚持两炷香的时间。这新规则还不错。无论是炼器还是筑基都能得到应有的名额。
就是啊，这样对我们外堂弟子的100个名额并没有影响。唉，就只是苦了夜空师兄你啊。嗯，我苦什么？叶师兄没看到这里的说明吗？让我看看到底写了什么。坑爹的这是，怎么又是我遭中？这不是叶师兄吗？喂，夜空师兄来了，还不快让一条路出来。叶师兄啊，谢谢啊。在下炼气宗泗水分号掌柜于浩，欢迎道友仙驾惠顾。在下云浮宗外堂叶空。叶道友，来楼上请。不知道道友喜欢什么类型的法器？不瞒前辈说，我也不知道想要什么类型的法器。不如前辈将贵号成品的上品或者极品法器拿出来看看。叶道友看来很少到我们炼气宗商号会顾啊。炼气宗重在炼气之物，而直接出手的成品法器大多以下品中品居多。原来是这样啊。说起来，于前辈能炼制这个东西吗？这是万年灵龟壳。那这个能炼成符宝吗？你竟然拿这种好东西炼符宝啊？莫非还能炼制更好的东西吗？我看还是炼制一件攻防兼备的法器最稳妥。不是啊，你刚才不是说法宝无法改制法器吗？一般的法宝是不可以改成法器，但它整个就是一个龟壳，只要简单的拆卸一下，这就是一个万年灵龟壳的原料，自然就可以炼制法器。那这龟壳能炼制出什么样的法器？至少是上品法器，一不小心就是极品法器。如果是极品法器，是不是会有附加功能？这不好说，极品法器也不是个个都有附加功能的。如果炼成法器，其防御力必定惊人，但估计出现附加功能的可能性不大了。虽然没有附加功能确实很可惜，但如果能炼制成极品法器，进前三也是够稳了吧。那炼制这龟壳法器需要多久？10天即成。好，那就拜托于前辈了。那个黑痣真是笨蛋啊。万年灵龟壳，万年灵龟壳。本次内比共有1249名弟子报名参加，败将而已。而我也是炼气大圆满哦。不用客气了，绝对会狠狠地蹂躏你。武艺对秋剑光，比赛开始。先下手为强，光想送成功了。那是什么？吕布，救命！再挡不住了。选择吧。不错的反应，竟然能躲开我的攻击。不错的就不只是反应，落雷。什么时候？开玩笑，这点故事根本无足挂齿。可恶，果然还是无法破防吗？起。去。不见了，虽然看不见他，但裁判没有判决，那就说明他还在擂台上。明世福，那里，别想跑！为什么会被发现啊？抱歉，我们刚比完。情况怎么样？不容乐观，武艺现在很被动。可恶，早知如此，当初就该把电光焰强行赛给武艺。
啊，那不是上品的法器吗？我们最多也就拥有中品的防御法器，对上上品法器完全处于劣势。那要认输吗？邱千光那家伙绝对不会手下留情的。放心吧，武艺赢定了。啊，你做了？嗯。啊，做了什么？啊，为什么会被发现啊？可恶，早知如此，当初就该把电光液强行塞给武艺。被刺骨。这种东西来几次都一样。用隔山打牛。啊，隔山打牛？夜空，你可别辜负我对你的信任呀。死吧。隔山打牛。就你这样还想隔山打牛，恐怕连只鸡都打不到吧。致命打击。你还能算了。武艺胜。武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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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果然是你做了什么手脚。打扰到你享受比试了？怎么可能，我高兴还来不及呢，我不喜欢欠人情。说吧，你想要什么回报？你有上品或者极品法器吗？没有。那丹药呢？没有。那算了，反正你也拿不出能让我心动的东西。这是两枚混元境符宝，请叶道友收好。这就是符宝吗？它能使用几次？如果是一般使用，七八次都不成问题。哦，七八次嘛，算了，总比没有的好。上次炼制的龟壳空间如何？不知道，我还没使用。为什么不用？它还带有空间，堪称极品法器中的翘楚。你还好意思说，本来是攻防两用的法器，却被你炼制成了防御类的极品法器。不管任何法器或者法宝，其功能越少，威力越强大。明天就是云浮宗的内比晋级赛，对吧？我明天会过去观战，如果这龟壳法器没起作用，你当场拿它把我砸死。那看来之后的比赛我都得认真一点了。接下来将要进行晋级赛的比试，为世人证明你们的不凡吧。本真人离乐言，待会比试你不必留手，本真人也想瞧瞧外鹏第一人的实力。那夜空就恭敬不如从命。中品法器海胆尖牙块，这是使用苍南内海特有的巨型尖牙海胆，尖牙下颚上最有力的两根獠牙所致。既然如此，就让我们堂堂正正的较量一番吧。没想到那小子竟然也有上品法器。要有那种品级的法器，我上我也行了。太好了，武艺夜空赢定了。那对海胆尖牙块绝对有奇怪。比试开始。什么爆炸符？云浮宗本就以制符闻名，我竟然忘了每人都会使用符咒。聂时迟，你始终胡思乱想，被我当场打脸呢。黎师叔，我保证不让你得逞。我大意了，没有闪。黎师叔，劝你好自为之。神符啊，元怎么用不了呢？玉冲小心啊。那位黎师叔的攻击也没什么特别的，为什么夜空会那么狼狈？因为夜空的反应变慢了，恐怕是那对海胆尖牙块上有什么玄机。怪不得黎师叔一开始就刻意说明这是中品法器，原来是为了掩盖法器被附灵的真相。有这附灵的存在，黎师叔的法器也是等同于上品了吧。没想到你也知道附灵啊，
可惜你发现的太晚了，我倒要看看被海胆尖牙块吸光大半灵力的你还能不能当外堂第一人。天下武功唯快不破。蔡志快，哥，这怎么可能？海胆尖牙块再赏你一招极边拳。不可能，应该没有那么多灵气才对啊。你觉得一个知道附灵存在的人会毫无防备吗？我刚刚示弱不过是引你掉进陷阱罢了。筷子断了就断了，反正影响黎师叔请你吃大餐。极品法器，那是极品法器。竟然把极品法器藏到现在，黎师叔真可谓恐怖如斯啊。武艺铁空会赢的对吧？上品法器和极品法器差的可不仅仅只是一个品级，铁空已经没有任何胜算了。起，这不是四川火锅面吗？叶时池，尝尝这道百剑菜肴，这回可别净菜不吃吃罚菜哦。起，落瓦盾，不把菜吃完休想离席。给我起。叶时池，现在可以准备离席了。落五顿符。黎师叔，离席的人是你。我起。落五顿符。黎师叔，离席的人是你。可恶，真不愧是极品法器，没想到有那么多飞机可以使用。那离乐岩的百剑鼎当初可是筑基大圆满的修士都防不住的神器，你觉得那夜空还能获胜？我看不出他有任何获胜的希望，不过很不可思议，我又有种他一定会赢的感觉。是时候使用那个东西了。这飞剑的数量太多了，这样根本没办法接近。要想获胜，就必须想办法拖完剩余的时间。那是于前辈，既然如此，就用它了。去吧，万年灵龟壳。怎么又是一件极品法器？现在的极品法器已经烂大街了吗？快看，武艺，铁空他竟然也有极品法器。黎师叔的百剑鼎打击面虽广，但攻击力略显不足，对上夜空那纯粹的防御性法器是不可能破防的。这场比试夜空赢定了。别说了别说了，再说下去要立 flag 了。就让我看看是我百剑鼎刺穿你的龟壳能熬到时间结束。打了半天都毫无进展。大家都睡着了。时间到，夜空胜。不愧是外堂第一人，本真人甘拜下风。喂，快出来挪开这辆龟壳，不然就当你违停。再不出来，老娘把你踢成龟脑壳震荡。天亮了吗？早就想试试看权力的极限到底在哪里了。夜空胜。我的麒麟臂，我的麒麟臂啊。就让我看看到底是龟壳硬还是我的血影刀硬。我投降。夜空胜。铁空，恭喜你进入前十。谢谢。那你还有必要继续比下去吗？第一名不是会奖励新洞府吗？而且也能成为内堂弟子，这样我不仅有了新的居所，
还能免去药源的杂役，可谓是一石二鸟啊。嗯，确实。凌天雾，上！这位凌天雾就是我下一场决赛的对手吗？没错，叶空，他原来是五国的宰相，是位古板的读书人，据说拥有筑基九层的修为。哎、小心一点哦，那个老头能走到决赛，绝对有什么隐藏的手段。放心吧，我这个后浪会把前浪拍死在沙滩上的。决赛的比试没有时间限制，直至站到任何一方掉出场外或者认输为止。叶师弟，这第一名就当作是你尊老的证明，送给老夫可好？林师叔，反正你也没个几年了，不如把这次的机会让给小辈。既然你不懂礼数，那老夫只好教教你做人的道理。那你待会儿可要小心老妖了，出什么事我可不负责。你还是管好你自己吧，年轻人就应该多吃点苦头。比试开始。老夫今天就用这张中品符咒教教你什么叫做食鸡卵。这是巨石强森。他可不叫巨石强森，巨石傀儡，给我击碎那颗卵。那个巨石傀儡看上去好强好大呀。完了，夜空师兄被他击中不死也残呢，我有不好的预感。果然是那样，大家快逃啊。臭老头，原来他所说的卵是指我身边的擂台，如果我在这时掉出擂台就算输。幸亏我的剑还立在擂台上。臭小子，下一击我保证你连立剑之地都没有。从那个巨石傀儡身上散发出的力量看，恐怕就算是结丹修士也得小心应付。那个老东西究竟是从哪里弄到这些东西的？凌天雾，你破坏了场地，那我岂不是没机会看到夜空的真正实力？祁红，不能让珍贵的决赛场合就这么草草收场。是，规则有变，本次决赛整个汉白玉广场都列为比赛场地。你应该感谢这是决赛，不然不会有这种幸运。那不是理所当然的吗？一上来就拆擂台，还是最有问题的那一个。既然你愚不可教，那就休怪老夫白发人送黑发人了。规则有变，本次决赛整个汉白玉广场都列为比赛场地。哼，你应该感谢这是决赛，不然不会有这种幸运。那不是理所当然的吗？一上来就拆擂台，才是最有问题的那一个。既然你愚不可教，那就休怪老夫白发人送黑发人了。巨石傀儡，哇哦，收！你以为这样就能击毁巨石傀儡？我怎么可能有机会和巨石强森打呀？我的目标可是你啊！哪来的金光护罩？老夫为了预防此刻的情况，提前备好一叠金盾符。巨石傀儡，握住他！哇、啊！你以为这样就可以结束？巨石强森确实不好惹呢。影武，可恶！没想到臭老头这么谨慎，专门准备了那么多的护符。看来我也是不能遮遮掩掩的了，一口气解决掉。你，这是，射！没用的，不管你做什么，都不可能打败巨石傀儡。巨石强森竟然还能自动恢复，这也太犯规了吧！怎么还能修复的？完了完了，夜空师兄输定了！夜空，子轩。情况怎么样了？不怎么好，夜空现在有点束手无策。无意，这个情况你怎么看？
夜空现在处于绝对的劣势，如果没能找到突破的办法，恐怕他会输掉这场比试。远距离攻击的时候，巨石强森都会用手臂挡住，就是说他的弱点不就在身体的某处，操纵只是那骨头，这个操纵物并不需要看见敌人在哪里，所以金木术接下来我就让巨石强森变成巨石强林。这什么那胡族竟然能长出尸首来，可恶，原来他的脑袋也不是弱点吗？胡顿符，可恶，差点就被压扁了。不愧是外堂第一人，观察就是敏锐。确实如你所想，巨石傀儡身上有着一颗土之结晶，只要破坏那颗结晶的话，巨石傀儡就会停止运转。只是那颗结晶能够随意的在身体移动，而巨石傀儡一旦受到了损伤，就会快速恢复。除非你能定住土之结晶，否则巨石傀儡将立于不败之地。那如果我能一次性将巨石强森整个摧毁，是不是就相当于定住了那颗土之结晶？那怎么可能？难道你刚刚的进攻只是佯攻，其实在巨石傀儡身上动了手脚？没错，但你发现的太晚了。混元镜符宝，替我送巨石强森最后一程，给我放！还要继续吗？我认输。夜空胜。这次内比第一名的奖励是我住过的洞府，里面有我以前修炼的心得玉简，你可以随便观看。谢过祖师爷。今后你也别叫我祖师爷了，就叫我师尊吧。啊，师尊，这意思是？徒弟夜空拜见师尊。这里的灵药灵果非常珍贵，无人照顾的话很快就会浪费掉。你最好去四海堂发下杂役公告，找一个丫鬟帮你打理。徒弟这就安排。数周后，杂役公告发布了这么久，怎么一个人也没有？算了，我去四海堂看看究竟什么情况吧。这不是曹师祖的丫鬟朵朵吗？你怎么一个人过来了？我是看到杂役公告过来的。驳回。为什么？你是曹木本曹师祖的丫鬟，你觉得我会相信你这么好心吗？哎，你还不明白为什么到目前为止都没有人应招吗？虽然只打算在这里做个兼职，但错过我的话，你就没机会招到人了。难道是曹慕晴那个家伙？可恶，那个老女人竟然利用四海堂大管事的身份在这里给我使绊子。想要雇我需要十块灵石啊。我进入内堂后一个月的供奉也才30块灵石，你还不如去抢。那再见。等等，求求你给我一个被抢的机会。那以后请多多关照。成了，稍微去看一下白小姐那边的情况吧。关门？怎么回事啊？请问一下，怎么关门了？小白老板前几天感了风寒，生病没开门。感谢告知。白小姐不过是个凡人，会生病也是正常的。嗯？娘，来把这药喝了吧。药有点烫，小心一点啊。喝完药就休息一会儿吧，有什么事尽管说。孩儿就在旁边。不愧是我徒儿。师父，其实姐儿有失远言，还请先使。哎，白小姐不必多礼。白小姐现在是生病之身，应多多休息才是。来，这里有一些丹药，只要服用再休息几天方可痊愈，拿去吧。徒
儿谢过师尊，那徒儿就不在这里妨碍师尊啦。嘿嘿，自修行以来，玄儿也是越来越乖了。是啊，确实改变了许多。真是难办啊，继续这样下去我也就更下不了手。要不还是给元婴老祖换个目标。那夜空果然来了，你们就好好的继续玩着过家家的游戏吧。待到时机成熟之时，我定让你们后悔。一个月后。夜空，我们在这儿。你和黄瓜妹妹呢？他们拿到筑基丹就闭关筑基了，所以今天不会和我们一起进入大阵。诸位云浮宗的弟子们，此次内比的特别奖励就是进入九转引灵大阵中修炼，但三年后会在你们这批人当中挑选适合的人去参加一个非常危险的门派任务，如果不愿意接受现在就可以离开，但如果踏进了修炼阵，只要被选上就必须无条件接受门派任务。你们要进去吗？不进的话我们那么努力出了什么？再说了也不一定就会抽中我们。是呢，大家一起活下去吧。夜空，这就是为师替你挑选的修炼室，今后的三年你都在这里修炼。灵气不是越往上越好吸收吗？为什么我的修炼室是在这么个犄角旮旯的地方啊？进去吧，云浮宗无影脚。师尊，你不能这么对我呀。这是怎么回事？这里怎么会有这么浓郁纯粹的灵气？哎，这些黑色的石头是黑晶石，黑晶石可以锁住周围的灵气，难怪这里的灵气如此浓郁纯粹。那个臭老头偶尔也会做点师父应该做的事吗？我去，哪个混小子在背后骂我？准备启动大阵。咦，这就是九转引灵大阵吗？看来我可以好好期待一下。大阵的启动辛苦您了。苏师叔，落雪师叔，曹光，见过二位师叔。免礼。师侄把那间修炼室留给谁了？师侄我最近新收的一个弟子，他就是内比大会第一名的夜空。夜空，这个名字挺耳熟呢。会不会是那个苍南狂徒夜空？两位师叔不必担心，他们是完全不同的两个人。嘿，还真长得不一样。听着名字一样，还以为至少有一点相似呢。啊，太可惜了。如果他真是那个苍南狂徒，对我们来说反倒是件好事。毕竟那个夜空得罪了那么多人，现在肯定需要帮助。只要我们厚礼相待，他一定会知恩图报。而且听说那夜空既有冲劲，又能时刻保持理性，若是让那样的人接过我们云浮宗大任。苏师叔所言正是师侄心中所想。师侄，夜空的修为太低，也不知道大阵耗尽之时他能否升到炼气大圆满。咦，这是什么？是特别修炼室那里传来的动静。或许四周围的这些灵气莫非都是……难以置信，这些灵气全被特别修炼室那边吸过去了。看来我们现在需要担心的不是夜空的修为够不够的问题了。如此强悍的吸收方式，他真的不是那个苍南狂徒吗？一年后。如果是那个人的话，说不定会有办法。这里就是他修炼的地方吗？为什么是在这么偏僻的地方？能够拯救武艺的也只有他了。所以子轩，别犹豫啊。可是如果打扰到他闭关修炼的话，岂不是害了他吗？我到底要怎么办才好？哎，总觉得最近遇到瓶颈了，稍微出去走走。啊！啊！那
这么逢开门必有美女投怀送抱，莫非我穿越的其实是霸道总裁横行的世界啊？这个气息是你真的出击了叶空？黄瓜妹妹，你为什么会在这里？能够拯救武艺的也只有他了，所以总觉得最近遇到瓶颈了，稍微出去走走。这么逢开门必有美女投怀送抱啊？这个气息是你真的出击了夜空？黄瓜妹妹，你为什么会在这里？我不是故意的。你找我有什么事吗？对了，我是有急事找你的。武艺的入籍失败了。什么？你入籍失败了？子萱，现在看来只能让你一个人去大阵。既然说好一起去大阵，那不管要等多久我都陪你。不行，如果因为我而耽误你宝贵的修炼时间，我会因此抱憾终生的。子萱，每个人都有自己不擅长的东西，而我不擅长的大概就是修炼吧。如果武艺放弃修炼的话，一定会被师尊放弃，而一旦失去庇护，我很担心他会因此遭遇不测。夜空，拜托你了，就只有你可以拯救武艺。只是这点事而已，作为朋友肯定是不会抛弃不管的。可是放心吧，我一定会让武艺重新振作起来的。那就拜托你了，别让他们把我的修炼室收走。交给我吧。如果那是我的话，夜空也会这样热心的帮忙吗？不管是修炼还是摆摊，我都是半桶水水平，是不是不适合修仙呢？这位同门师妹，在下有一只不错的符骨，不知师妹的意下如何？真的吗？你真的愿意和我交换？此乃中品符笔，画起符咒来非常柔软顺手，尤其适合女修使用。我可以仔细看一看吗？请。真是不错的符笔呢，而且重量意外的轻，书写起来也不会太费劲。我很满意，这就拿出木晶寄给你。这到底要怎么办呀？抱歉，需要多少灵石？我陪你。3000灵石。听说武艺就在这边摆摊，我要怎么才能找到他呢？是啊，这不骗人吗？我想问一下，里面发生什么事了？有个同门妹子弄坏了筑基师兄的符笔，现在两人正在争吵呢。符笔是那么容易弄坏的东西吗？看来是有人在碰瓷。这只符笔的品质根本不值3000灵石。这可是我家的传家宝，我要点精神损失费，太过分吧！3000灵石少一块都不行，否则我就告上主办方，将你驱逐出云府宗。老师，我也没有那么多灵石啊。师兄也不是无情之人，如果师妹不够灵石的话，我不介意你。你要肉偿对吧？夜空怎么会在这里？喂，你到底想要做什么？那我就让你的肉好好尝尝我拳头的滋味。这个混蛋，来给本真人去死吧。你究竟是谁？夜空是也。哼，原来你就是夜空。来细数你的罪恶吧。可就算是内比第一名的你，也不能血口喷人吧。正常的法器不可能轻易就被蛮力折断，要不我叫师尊曹老祖亲自过来鉴定如何？看，一件小事何必劳烦曹老祖呢？要不只要给我一根木荆棘和1000灵石，
此事作罢。刚好足够，而且还有这种垃圾货根本不值这个价。这笔唯一有价值的就是笔毫，然而它却是水属性的。武艺可是主火属性的人，使用水属性的符笔必遭反噬。你一开始就是想要陷害武艺，带上你的垃圾以及返回垃圾桶。夜空师弟，你未免太不把筑基真人当回事了吧。区区筑基有什么好炫耀的？不可能，他前段时间不是才练习八层吗？此子不除必成大患。既然大家都是筑基，那就比比看谁更强吧。战斗在开打前其实就已经分出胜负了。希望那两只小金翅蚁不要跑错地方。哼，在说什么？我的腿！为什么我的膝盖骨好像被什么虫子咬碎了一样？梦！手臂！我的腿！喂，他怎么突然就开始乱叫了？好像是叶师兄做了什么，但我什么都没看见。下一集就是，我再也不敢了，恳请夜空师兄饶笑的一命。滚，再也不准出现在我们面前。我这就滚，我这就滚回垃圾桶。夜空，你不是应该在大阵中修炼的吗？是因为因为一直修炼太闷了，就想着出来透透气。嗯，你没在骗我？嗯，你不是应该在大阵中修炼的吗？是因为因为一直修炼太闷了，就想着出来透透气。嗯，你没在骗我？我骗你干嘛？这里人多嘈杂，我们换个地方再说吧。这次幸亏你及时出手，不然后果难料。你说过不喜欢欠人情，对吧？那我是不是也该索要点回报？啊，只要是我能够做到的事。那把阿钱的刘海掀起来。哦，这样吗？啊，疼啊！你在做什么呀？你是不是打算不再修仙了？你怎么知？你这个大笨蛋！如果让你的哥哥知道此事，他绝对会抱憾终生的。可是我已经没有筑基丹了。差筑基丹是吧？给。这是筑基丹，而且还是整整一瓶。等一下，还有这个。这些我会好好珍惜的。咦，那不是师尊吗？徒儿见过师尊。你不待在修炼室里修炼，我到处瞎跑啊。那个就是稍微出来透透气。算了，这事就此结果。老夫今天过来是想要和你谈谈门派任务的事情。师尊请进陋室。怎么还要我请你坐下吗？徒儿谢过师尊了。你想要飞升吗？师尊，修仙之人不都是奔着飞升成仙去的吗？那你知道我们的门派任务是什么吗？师尊，你该不会是让唯一的徒弟去送命吧？苍南大陆本就没什么飞升之人，但我们却坚信有飞升之法。你可知这是为何？这个弟子也不明白。等等，紫苍大陆分为南北两个部分，如果苍南没有的话，难道说门派任务和苍北有关吗？不愧是我的好徒弟，一下子就反应过来了。可是苍北不是被魔族占领了吗？魔族天生凶悍残忍，而且一出生就有筑基初期的实力。师尊，你确定不是让我去送经验吗？自仙魔大战以来，苍北和苍南就被上古仙人用强大的禁制强行隔开。但数万年后，我们找到一个办法，让结丹以下修为的人重回苍北。
这也是为什么今年我们云浮宗会开启大阵的缘故。我不管你曾经做过什么，既然进了云浮宗，那你生是云浮宗的人，我夜空死也会是云浮宗的鬼。他似乎察觉到了什么，不愧是活了这么长久的老家伙。你们的任务其实很简单，找到云浮宗在苍北的遗址，再从中找到元婴以后的功法。难道那就是飞升的方法吗？正是。自从那场仙魔大战以后，苍南太久没人飞升了，所以我需要有人带队去完成此项任务中最危险的部分。怎么样，你有这个信心去带队吗？徒儿必将不负众望，完成师尊交予的任务。两年后。三年时间一眨就过了呀。大阵早就消失好久了，你是在里面孵蛋吗？听说夜空师兄早在一年前就已经筑基了，两年后的应该升了不少层吧。我一年前也只是因为运气好，现在才筑基二层而已。先不说那个了，其他人呢？武艺和黄子轩一出关就跑去逛街了，至于武林和李瑶就不用我多说了吧。俊峰那个家伙一出关就屁颠跑回去，估计是回去报喜了。这群家伙真是过分啊，我不就稍微晚一点出关吗？我们三个去泗水城下馆子吧，我请客。那我就不客气了。夜空师兄大气啊。师侄见过两位师叔。免礼，我们此次前来是因为那边有了新动向。根据暗庄传来的消息，他们停手了。停手了？上次不是说他们已经把空间裂缝扩大了吗？毕竟我们这边如此大张旗鼓，想必他们也想观望一下再做行动。师侄后续有什么打算？既然他们害怕，那我们就把弟子都赶下山，那样既可以分散对方的注意力，也可以为我们争取更多的时间。不愧是师侄，当初把云浮宗交给你是正确的选择。不不，这也是多亏有师叔们的细心栽培，才有了曹光的今天。最近一段时间你受累了，我们就不多做打扰了。那边有新动向，我们再通知你。那师侄就在此恭候两位师叔的好消息了。最近一段时间你受累了，我们就不多做打扰了。那边有新动向，我们再通知你。那师侄就在此恭候两位师叔的好消息了。哎，那不是一直隐居的宗内的元婴长老们吗？爷爷，这到底是？有些事情你还不需要知道。出关后你的修炼成果如何呀？嘿嘿，俊公不负爷爷期望，现已突破筑基七层了。好，不愧是我们曹家的人。晚些会召集所有进入大阵的弟子，派发新的历练任务。你先回去做好准备。是。等等等等等等，回来回来。那夜空呢？他好像和其他人去泗水城下馆子去了。爷爷。好你个夜空，一出关就和狐朋狗友饮酒作乐，完全没把老夫放在眼里呀。没想到凡人的酒味道竟然不输那些上等灵酒。这也太好吃了。你们能满意就好，就怕你们吃不惯。客官，对不起，我这就去给您拿布擦干净。等一下，这个新来的丫头不懂我的礼仪，还请大人多多包涵啊。哪有大爷的兴致？找死！不，刘掌柜，再敢多嘴，
小心老子把你整家店都给拆了。如果你现在就跪地认错，我可以让你少受些罪。臭小子，能让我跪地认错的人还没出生呢。跪下。这不一样，是筑基修士。刚才你是用这只手动的手是吧？我的手臂，还请真人放小的一命啊！下次再敢欺凌凡人，就让你粉身碎骨，滚！我再也不敢了，这就滚！这里面有疗伤的药水，可以比赔偿费，就当做是打扰贵店的赔礼了。谢过仙师出手相助，不必多礼。对，仙师再见。夜空师兄下手太轻了，刚才要是我出手，肯定让他血溅五步。那倒不至于。喂，我们难得一聚，见血了还能有那个气氛吗？夜空师兄，这是为了我们着想。不，我也没想这么多了。夜空师兄，下次有饭局一定要叫上我们啊。下次一定。叶师兄，总算是找到你了。钟掌门，曹老祖有事召见，还请师兄前往曹府一趟。徒儿夜空，见过师尊。总算是想起自己还有个师尊了吗？徒儿这不是想着吃饱饭才有力气服侍师尊吗？这次叫你过来，是因为门派任务那边遇到了新的情况，所以先安排你们下山历练。你的任务很简单，把一种叫千年青的灵草带回即可。徒儿领命。怎么样，没被曹老祖为难吧？师尊肚里能撑船，他只是让我带回千年青就行。你确定曹老祖肚里所撑的船不是核桃船吗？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安国和五国可是敌对国，千年青只有安国那边才有，而且无人知其下落。也就是说，你必须只身一人在危险的安国四处游荡，去寻找千年青。这个曹老头是小孩子吗？也太记仇了吧。我的洞府怎么变成这副模样？朵朵那个家伙虽然是很感激他的细心照料了，但这也太夸张了吧。警告，有入侵者，准备排除。警告，警告。怎么了？突然那么吵。哇，不愧是公子，这么快就和灵草们打成一片了。别看了，快来救我。为什么要在洞府外面种那么多危险的灵草？没有这道防线的话，又怎么能确保洞府的安全呢？你那是确保危险而不是安全，明天就把他们拆了。给你。这是。之后我需要出门历练，这些灵石就当是预知不够的部分。洞府就放心交给朵朵吧，我一定会好好打理的。哎，对了，我可以在这里养点小宠物什么的吗？